次参观博物馆后呢，真是琳琅满目，美不胜收。中华文化博大精深，一代接着一代创新，这样的创新真可以说是万世不歇。台湾文化创意产业起步得早，但大陆这几年保护发展创意进步得非常快，希望两岸能够在文化创意上经常走动，相互切磋，文化产业一定能如灿烂的牡丹花盛开。